4月8日。据网友爆料，华为 P30 海外发售一机难求。在土耳其伊斯坦布林的华为门店内，排队状况不亚于巅峰时期的苹果手机。从爆料图片可看出，外国使用者争先恐后，想要尝鲜华为 P30 系列新机，将门店堵了个水泄不通。图网友爆料，无独有偶。据外媒 Business Insider 报道，华为 P30 系列同样在新加坡备受好评。4月6日，华为 P30 系列在新加坡以封城 Velocity 首发。外媒 Business Insider 称，早在前一天晚上9点，数百人排起了长龙，只为入手新机。而在华为新机的首发地法国同样热闹。一位网友在 Twitter 上发的照片显示， P30 系列巴黎首发当天，排队的顾客挤满了整条街道，图华为试出时，巴黎香榭丽舍大道。据 Business Insider 报道，来自比利时的利奇德·弗雷瑟和其男友专程前往发售地巴黎购买 P30 Pro。 利奇德称，我在社交媒体上看到了很多令人难以置信的照片，我知道我该换手机了。他认为 P30 Pro 的摄像功能可以在旅行途中为他与男友留下宝贵的纪念。图比利时游客利奇德。华为 P30 Pro 的相机能力对于见惯三星苹果手机的老外们依旧颇具吸引力。此前3月26日华为 P30 Pro 首发，随后在 DxOMARK 的专业手机相机测评榜单上独占鳌头，获得112分的逆天高分。据了解，华为 P30 Pro 首次配备四颗摄像头，主镜头拥有4000万画素 F1.6 光圈，此手机还配备800万画素潜望式长焦镜头，实现5倍光学变焦、10倍汇合变焦。图华为 P30 Pro 霸榜，连 DxOMARK 也对华为新机的摄像能力赞不绝口。以前最好的智慧手机摄像头也无法在5倍以上倍率提供清晰的变焦影像。华为 P30 Pro 依靠创新的变焦系统，在智慧手机上最终实现10倍变焦。DxOMARK 指出，据了解，4月11日华为 P30 系列国行版将正式在上海亮相。对于手机拍照功能有需求的使用者，届时可以持续关注。